土地公没有抛弃我们，这是他赐给我们的福地，传说里的桃源乡啊。我看到地里冒出一道光，我们唰的一下变了过来。是土地公显灵。好你个小环，装神弄鬼，今晚要在这里过夜，有这时间说废话，还不如直接干活。美人果然醒了，毕竟在叫你起床这方面，我可是有相当的自信呢。演算结果出来了，传感器返回数据失败，我们处在一个难以精确测算的空间中。他们叫我野孩子，勤劳种田，土地就会有回报。离开？这里这么好，你不想留下来吗？做手艺人嘛，总是要东走走西看看的。小环，你要走就走得远远的，不要再受我的气了。我觉得他们在里面有我护着。马上给你雕个会动的蚂蚱，喜欢吗？我要有雕花的会跑的冬瓜马车，是最安全的。